般学生要考技车驾照，拢要利用寒暑假时间，也无平常时拢要特别请假来考试，是非常的不方便。不过当时监理站也听到民众心声咯，要伫后个月15号举办礼拜考驾照服务。东势分站定在3月15号礼拜六首次来办理机车假日的考照活动。希望说那天来考试的不用请假，可以让一些考生很方便。那另外当天也举办那个 3D 的酒驾眼镜体验活动，让民众体验喝酒以后在骑车或者走路的情形。民众一听到这个消息都非常欢喜，纷纷表示以后考试都不用再特别请假了，就这样子比较方便，如果是学生就不用请假来考啊，这样就不用请假打扰到上课时间。礼拜六这样就不用再请假来了，也很方便这样。最近若是无时间考机车驾照，民众就会当利用3月15号礼拜六来考试。当时监理站分站长表示，未来也陆续增加礼拜考试服务。当天报名的时间是上午8点到10点，那笔试的时间是10点到10点半。入考的时间大概是10点半到11点，当天有需要的民众可以多多来利用。本分站除了这一次3月15号办理机车驾照的考照活动，那么往后也会陆续来办理这个活动，让民众不用再请假来考试。当时工地站要伫3月15号头一摆办理礼拜考驾照服务，若是有需要民众，也会当前往工地站咨询。记者郭永平采访报道。